呼呼，让我来看看。晚上好。哦，这个它这个断线这个东西我怎么都不会用呢？嗯，晚上好。这个哎呀，神奇怪。晚上好。对，我昨天晚上买的科颜氏板，我最近脸上长了好多那种。我今天拍的深写超好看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受到了那个拍深写部门的一致好评，还有包括外聘的，包括外聘的哥哥，还有那个社长，还有那个摄影的哥哥，他们对我都非常的上心。嗯，涂个口红，等等。看看段奕轩有什么口红，就我来涂一下。对，我在段奕轩的房间。晚上好呀！我已经刚刚吃了他做的那个雷辣椒饭，然后就是本来好饿，今天一整天都没吃饭，然后就吃了几口，感觉自己饱了，然后还有买了这个咖啡，有胃口了，还好，就是总要饿得有点不行了，现在，没有力气了，就得喝吃一点。现在是9点，我从起床到现在吃了两个那个大福，还有喝了这个咖啡，还有那个段奕轩做的那个什么雷辣椒饭。对，明天中考能不能整一首好运来？哼，你给我送个夜蝶，我给你唱。耳环好美，这个是我之前演那个幻境的时候买的，然后老丢，然后因为它太好看了，我就买了又买，买了又买。这个真的很推荐，你上都不用打孔，就是你不用打耳钉，直接这样拿下来，你看这样子的，然后挂上去就可以。呼，真的漂亮。我跟你们说，我自从染了红头发之后，我受到了深写姐姐、深写整个团队的大好评。因为今天我们拍的东西是白色的背景，白色的衣服，然后白色的东西配上红色的头发，就非常的好看。对，我从来没有被人这么夸过，真的太开心了。因为我去拍的时候，虽然说可能也有可能是他们在吹我哈，肯定不是，可能有一些就是可能就是说，但是我就真听了。对，那就可能就说，但是那个社长说每次拍深写都在等我，因为他觉得我拍的好看，然后都会给我多拍一些，然后就很喜欢我的那个拍照的那个速度和那啥，然后就我拍到我拍的时候，社长就拿那个去这边搬一块玻璃过来，这边搬一块东西过来，这边搬一个东西过来，然后就说哎呀，给小孩试一下这个，给小孩试一下这个，然后哥哥就说你这别人怎么这个待遇这么好呢？对，然后就说社长就说我待遇就是很好的了，对，就每次拍深写给我的待遇是最好的。然后我就问社长你是不是推我的，然后那个给我拍照的哥哥说我们整个团队都是推你的，我都不知道他是骗我的还是真的，反正给我哄得可开心了。他们把我哄得可开心了，但确实看他们就是给我拍的比较久。拍的比较久，因为会给我递这个道具，然后我要拍那个自己用手机拍自己的照片的时候，那个摄影哥哥还一直进来指导，就黄日如帮我拍，然后那个哥哥就一直说你这样给他拍。然后我发现了一件事情，女孩子喜欢怼脸拍，男生喜欢拍腿，就是喜欢把你的身材，就是把你的腿拉长，然后就哇，整体要一定要看到腿。但是我们女生拍照呢，就是只喜欢卡紧脸，就比如这样，就这样让你们看到我的脸，
谢谢老农的蹦迪，我们只希望对对进脸。笑死了，好近。对，我喜欢，就我拍照喜欢怼近脸。老农，老恼怒，闹老农。男孩子也有喜欢拍侧脸的，我侧脸也还行。小紫这口水流到天边去了，是不是今天特别好看？我发现我这个发色太喜欢了，因为这个发色上镜就是特别好看。就是我发现我这个发色就是很适合拍很多东西。我以前觉得我金色是最厉害的，我金色绝绝子，结果我发现原来是红色才是绝绝子。他超越金发了，对，他是不是超越金发了？可能也有可能是因为金头发太久了，大家腻了然后就是反正今天被夸得很开心啦。我真的就是为什么要问我这个问题呢？我需要回答你吗？但是我觉得我没有什么看法，我觉得每个人的身材都是那个啥的，值得尊重的。对，我不相信你不是一个一级小号能问出这样子的话，你好歹也是个七级号了对吧。你之前粉头发的时候有一个反图滤镜，把头发变成了红色，好像是太红了，不能太红，太红有一点点的就是巴啦啦小魔仙。对，我觉得女生的身材不应该，不能讨论。对，这个衣服是段璇买送给我的，维密。好看吗？我对睡衣的要求比较高，我又有维密又有野兽派。但是因为我之前给段璇染头，然后我是穿了一身那个，我也是维密的，然后是蓝色蓝白条纹的，然后因为给他染头发稍微染上了一点，然后他就给我买套新的。我跟他说不用了，他还是给我买了，然后他发工资就给我买了。然后我跟他说我那套其实洗干净了，就是这个丝质的还不染色，就直接一洗就掉了，对。对啊。在他房间，他包养我。他包养我。我已经在这蹭吃又蹭喝，他去拍深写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五点做造型，我到现在快十点了，我才拍完。我一直都受到他的宠爱啊，一直都受到他的宠爱。我在炫耀，没有炫耀，他一直都对我很好的。对，是青提，初恋青提拿铁。昨天布丁还睡在我怀里呢。布丁是这样子的，两只手指，然后张开那个小猫咪张开那个手指，不就是那种梅花吗？然后它也没有露出它的那个爪爪，没有露出它的那个指甲，就露出了它的那个脚脚，然后就这样搭在我的手上，然后就这样伸着它的腰躺在我怀里。我这样抱着他睡，太可爱了。然后他睡到一半他就翻身，他翻身就露出了两个猫耳朵，就他的后脑勺两个猫耳朵。就是我不经常来他房间，布丁跟我也没有很熟，但他不知道为什么就愿意在我怀里睡觉，他自己跑过来的，也有可能是我占用了他平时睡觉的地方，对，他就跑到我怀里来睡觉。好可爱呀。然后早上他就睡到我脚边去了，我就说我怎么脚边软绵绵的，然后我发现我早上是布丁在给我暖脚。对，它真的很可爱，它就是两只手这样子，就是这样子靠在你的手上，就是两只手这样靠在你手上，然后这样，然后睡的表情是有点丑。
什么做美甲，我不太喜欢做美甲，我觉得干净的手指很手指头手干净的指甲让人觉得很好看，不觉得吗？你们不觉得？因为我的手指甲盖非常好看，这是认真的。你们看我的手指甲盖非常好看，是那种人家贴像贴了甲片的那种手指甲盖，所以我一般都不做美甲，因为我自己觉得我的指甲盖很好看，是那种长的，然后又干干净净的，对，所以我一般，你们看我的甲片都很好看，所以我就很少去搞它。干净的手，嗯，谢谢晨曦是蓝莓的荧光海，挺长的吗？还好吧，这样刚好吧，剪到肉的话。这边比较好，这边比较短，剪到肉的话我不会劈啊。我跟你们说，你可能是因为营养的问题所以容易劈指甲，我就不会，对，可能要补点钙。就是很多人的那种指甲盖长得不一样嘛，我的指甲盖是那种美甲师最喜欢的指甲盖，他美甲师说我这种指甲盖是他最喜欢的指甲盖，因为不用贴甲片，就是很长，就是这里是那种长的，不是那种横的，有一些是横的一片，有些是圆的一片。 Hello 晚上好，那我是长得长的，但是你们的脚指甲有没有人的脚指甲小拇指的脚指甲只有一点，有没有人？而且我的脚指甲旁边还长了一块腹甲，就是一点，然后旁边还长了一个小点，就是然后我手特别贱，我就说抠抠抠要把旁边那个小指甲给抠下来。啊，你们都是吗？啊，那是不是正常的都会这样子，不能修掉的那个是本身就长的哦。我反正有一次把它抠下来过，然后我听说是就是长这样子的指甲的人是什么什么的后代，反正我不知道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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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地方的后代，对。俺也不知道，呵呵，好吧，炎黄子孙啊，那如果没有长这个，那不是炎黄子孙的后代了。我的脖子，给你炎黄子孙一个面子。我发现他这里直播还挺好看的，因为他面前有一个补光灯。有一个补光灯显得好好看，是不是？这个光还蛮好看的，主要是因为我好看。今天我都被夸害羞了，对，我还发了朋友圈，然后社长说邀请我去后，就是去后期工作，说我修图好看，我还教他怎么修我的图。我跟他说，我这个侧脸不是这样凹进去的吗？就这样的。然后我喜欢别人把我的图这样子往外修，你看到侧脸是这样子凹进去的，看到没？这样凹进去的。然后我又这边脸好看，就老喜欢这样，然后每次就让他把我的脸往外劈一点，这样，嗯，可爱吗？就是你这样子就显得你老，就是因为瘦的就老，然后你就往外丢一下，然后再把你这里这个地方给往上再提一些，就把这个地方往上提一些就好看。这是我的 P图构思。什么叫太烦了？我没有太烦了，太瘦也不好看啊，太凹了嘞，太凹了也不行嘞。对，脸部饱满显得年轻可爱，在干嘛？脸部饱满显得年轻可爱哟。我没有，你这个喜欢对号入座的女人，你们喜欢对号入座。布丁，怎么不理我？平时叫他，他都喵，居然不理我，真让人伤心。布丁，
布丁布丁。好了，我失宠了。什么时候有线下公演啊？没有线下公演，但是好像听说，马上就要线上的那种那个云公演了，大家期待吗？幻境。不是，25号是有一场联合，但是25号之前的一周有一场公演，所以我们8点就要排练。对，明天晚上我们8点就要排练。有偶像包袱了。我没有告诉你们我什么时候有幻境公演啊，不一定啊，就是让我们先那个啥，可能有。就是这个东西就是可能有，因为你们知道现在的这种情况，就是什么时候封，什么时候解封，安不安全，在不在安全区，在不在封控区，就现在在上海这种情况你就也不知道。反正明天要排练，但我不知道是在哪里。没说，就很多东西都是那种很多东西都是那种现在在规划，然后不一定能实现，因为现在不确定的因素太多了，所以大家就听听就好了。就是听听就好了，不要抱太大的期待。然后现在我们不是上了那个幻境，那个音乐不是上了嘛，大家可以去听一听我们的那个幻境，还是挺好听。别人说的话随便听一听，自己做决定，不想拥有太多情绪，一杯红酒配电影。对，然后也有在准备我们那个联合公演的，但是联合公演也不确定到底什么时候要不要，就是确不确定要演，但是就是在准备了。就是我也有其中一个 unit。对，但是有在准备，就是不管它到底能不能行，那你总得准备吧，对吧？就等等。对，不是全团联合吧。联合公演是啥，我也不太知道是什么，反正就我有一个 unit， 就是很多东西我都不知道，但是就莫名其妙就给我了一个 unit， 然后就莫名其妙的要去排练，然后就莫名其妙的说到时候什么什么时候演，就这样。就是这样，目前是这个情况，就是啥也不知道。哎，对了，那些还没表演的那个最佳拍档是几号表演？对，大家就不用，我觉得不抱期待，然后你等到你突然拥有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哦，还蛮有感觉的哦，就很惊喜，对不对？等确定了我会跟你们说的。可以问几人群吗？还是不透露了吧。因为这个东西不是我自己决定的，这个是别人找我的。周五17号，哦，那我也有点期待，就是我有点期待，就是别人找我的，这个 unit 不属于我主要，所以就是怕别人还要那个保守，所以就哦，异地的就没有，就是哦，那小燕跟慧慧也只能有个视频了。我今天好漂亮，谢谢。你们喜欢我卷发还是直发呀？就是 红头发的时候。其实我这次的头发就是接的有点短了，然后一卷卷发就这样，就短，太短了。我喜欢像孔雪儿他们那样的头发这么长。这次就给我卷挺好看的，我怕我太成熟了，怕我自己太成熟了。今天就卷完这个头发，我就觉得太成熟了，然后我就想让他给我拉直一些。姐姐谁不爱呢？纯欲风，我不是调戏偶像吗？我不是调戏偶像吗？我把头发这样扎起来，就是可爱风，调戏偶像，我不是吗？
我不是掉一些偶像吗？哦，今天马玉玲双马尾好可爱啊，嗯，有被可爱到，我还蛮喜欢甜美的，就喜欢那种可爱的感觉，很可爱，对。然后我就跟马玉玲说，嗯，然后马玉玲就说，嗯，你怎么这样？你怎么这样？笑死！我说你今天好可爱，让姐姐亲亲。笑死了，怪姐姐，好变态，变态吗？吓人。你好喜欢，你喜欢啊？放开小马，冲你来！我这就是单纯的姐姐觉得妹妹可爱，然后就这那个啥，没有别的意思，对，没有去赏月，没有。本来今天晚上想跟段段出去散步的，你看这情况，10点了都，他也没下班呢，他还在奋努力工作，给我发一堆满月的照片。本来今天晚上要跟他去散步，可以去赏月，可是没有。一般都大半夜去，可是就是觉得我们现在有门禁，11:30。有门禁，所以就不敢乱跑。今天宝山古村有一个病例，小心点。好的 ，OK。哎，我其实好几天没出门了，你们看看，其实像解封了，对我来说也是一样的。我是一个宅女，我是一个非常宅的女孩子。我好像对出去玩没有任何欲望，因为我觉得出去玩好累啊。我好像被疫情 PUA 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好像被疫情 PUA 了。现在解封了，我都不想出去。现在什么情况会封啊？我好担心我们这个地方会莫名其妙被封掉。就是有阳就要封，还是说得怎么样才会被封掉啊？就很担心，因为我看很多地方又重新封了，密接也会先囤点物资，等上海彻底安全了去迪士尼呀，可以啊，到时候再看看。我其实也不太很，我其实也很少去什么游乐园、欢乐谷、迪士尼这种地方，其实。慢慢的我都对这些地方没有兴趣了。跑毒是啥意思？我去了也是拍照，我拍照为了谁呀？我拍照不是为了你们吗？我认的。去旅游也是为了拍照，去哪都是为了拍照给你们看。哦，离开上海，回老家吗？还是？昨天手机被没收了，为什么呀？为什么会被没收了呀？回老家喽。去收拾行李去吧。下周要去旅游啦。你要多几周出国参加，要见一下朋友。出国也要小心一些哦。晚上好。出国要小心一些哦，就是做好疫情防护。疫情防护科目一题目好多，我想去报那个科目了，那个学车了，然后先把科目一考了之后，后面的真的实践的话，想等就是秋天的时候再去，夏天太热了。再去开车。我不知道我会不会是马路杀手，我对我自己不自信，但是我又看到我以前很多学东西很慢的笨笨的朋友，他们的一个个都拿车证了。晚安，拜拜。他们一个个都拿车证了，我就是，我觉得我平时学东西挺快的，应该不至于太差吧。
但每次都没有自信，因为我去玩那个卡丁车什么的，我就觉得好害怕呀。学，我不知道现在是自动挡的还是手动挡的。现在就是，以前我们去学它，就是当时我们朋友去学，都说学的是手动挡的，因为你会手动挡，你就会自动挡，就相当于都掌握了。现在好像听说都是学自动挡的吧？嗯，科目一简单，现在是不是都是自动挡的？嗯哼哼哼。我以后肯定是自动挡的，我不知道什么时候，我十年后能买到车吗？我十年以后能买到车吗？天哪，被自己美到了！先买房，好吧，好吧，大概能。有没有富婆要包养我？找一个富婆。没有，别想了。段奕轩，我现在不就被段奕轩，现在我就在这吃他的，撸他的猫猫，吃他的饭饭，这不就在这儿了吗？已经有了，对，没有啦。他只是慷慨，不是说有钱，他也不怎么有钱。只是他对朋友很慷慨， 不怎么计较有的没的。对，抢铺仔的吃的吗？标准糖，但是因为我下午去拍的时候就忘记把它放冰箱了，然后就放在这儿很久了，它就没味道了，因为可能里面的冰融化了吧。嗯，我喜欢喝甜一点的咖啡，不喜欢喝那种太苦涩的咖啡。上海放，他说今天要给我做那个咖啡，那个做那个黑咖啡，我跟他说不，谢谢诱惑挠头的黑腹诱惑法的奶茶，我跟他说不，因为我不能喝苦的。我觉得他们明星或者是偶像喝咖啡都是为了消肿，对，他们都是为了消肿，而我是一个不肿体质，凡尔赛。我是一个不肿体质，对，我是很少会肿的，就是我不要肿跟胖也是不一样，肿跟胖也是不一样，嗯，胖会显得怪怪的啊，胖是正常的，肿会显得怪怪的，嗯，提神。喝咖啡真的能提神吗？我有点不信，但是喝完之后心脏会有点不舒服，是真的。嗯，你发现我今天很膨胀，被夸的呗，夸的有点膨胀吗？夸的有点膨胀了。嗯 ，beautiful face， 笑死！今天被夸的有点膨胀了，是不是？因人而异。我喝茶没办法提神，因为我从小到大都喝茶。我们潮汕人就是早茶午茶晚茶，一天喝三次茶，去做客又喝茶，别人来你家也喝茶，你天天喝茶，对我来说没有用了。现在早茶没有用了，跟你们说，他现在。我从小到大都喝功夫茶、凤凰茶、功夫茶什么茶，什么泡茶，还有那种什么高山流水，嗯，就是那种喵那种，鸭屎香，嗯，高山流水，对，然后就是茶文化，手特别烫，就是那个水是沸的，然后沸倒进去之后，你就要拿起那个茶杯，那个烫的要死的茶杯，然后就开始旋转点，嗯，高山流水，就搁那表演呢，嗯，然后喝完之后请，然后你爸就会把茶给你放在你的前面喝，
然后烫的要死，你还要一口把它喝下，然后喝完之后，啊，不错。没有，我没有。我们那边都是喝热茶烫死你那种，就开水出来就开始倒。对啊，但是以前不知道，以前都是这样子，你刚喝完就给你添满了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刚喝完就给你添满了，就是一定要喝到你最后说我不喝了不喝了不喝了，他才不会给你们，他才不会再给你倒。对，泡茶好讲究，我们那泡茶也挺讲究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是特别喜欢那种就是喝茶，无限续杯，你不拒绝永远给你倒，因为这是待客之道。嗯，就是你去做客，他一定要喝到你，喝到你拒绝他。但是也不见广东人很瘦啊，因为你说本来广东吃东西就是很清淡的，没有油，然后但是然后喝完又吃喝茶，那怎么就没有觉得大家就有瘦到哪里去呢？瘦吗？广东人瘦吗？瘦吗？不知道呀。所以我觉得人生啊，该吃吃，该喝喝。说实话就是该吃吃该喝喝，不用管太多，但是稍微控制一下自己就是摄入的油脂之类的，稍微控制一下，但是就是该吃吃该喝喝。我感觉每次就是特别讲究，讲究该胖还是胖啊，不讲究该瘦还是瘦。对，没有错，就是这样。我对什么减肥增肥我都没有任何想法，对，因为我觉得好多人都是死努力死努力的减，然后 一看瘦半斤。看美女就看小爱。你裤子要穿不下了，谢谢荷包蛋蛋侠的荧光棒，你去洗个澡去吧。你就要增重，有些人是需要增肌，增肌肉。对，谢谢你的荧光棒。哎，零二三是在上班吗？他你想减肥但没有实际的行动，但却瘦了，那挺好的呀。在睡觉呢，怎么十点多就睡了？真是健康的作息。在断选着，对呀，来找他玩，找他玩。本来想跟他去散步的，结果就是工作到现在太晚了，散不了步了，看不了满月了。我五点造型，十点才拍完。能多睡好呀。新华字真的好看吗？真的吗？谢谢。我也觉得很开心，就是这个发丝就让我觉得整个人还蛮精神的。拍了些啥？拍了一个深写，应该是水浊内丰吧。所有人拍的那种水浊内丰，拍的还挺好看的。对。拍的还挺好看的，不是那种性感水浊啊，不是，今年应该不是。反正当时打歌服挺好看的，总选的那封挺好看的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以款式是我比较喜欢的，然后背景也是比较干净的，对，那个外聘的摄影师特别喜欢我。那个外聘的摄影师特别喜欢我，他逮着我直拍直拍直拍，笑死了。谢谢日升日落的荧光棒。然后他看了一下我的深写，就是他就打开了我的官网嘛，然后他说这里面哪个是谁，我说就这个啊，就是我呀。看了半天，他说你们故事照够丑的呀。那故事照够丑的呀。笑死，
晒出来差点认不出，差点认不出人的那种程度，我要笑死了。嗯，妈妈来啦，好久不见，妈妈。不带名字你都看不出来，冒个泡，你终于舍得冒泡啦！最近忙吗？不带名字，我们和公司照，但是这样也有惊喜啊！看了公司照，然后发现点开真人，哇，总比公司照拍的跟仙女一样。点开，这谁呀？回来了，说完了，这么快？对，公式照丑，但是真人好看，这真的就很就是偶像，就是真的是我们合理偶像的特征。对，哦，哎，但是我跟你们说，我以前在北京有一个外务，厂商那边是就是外务那边是完全挑公式照选人的，我被铁选上了，嗯。我被选上了，哼哼，不敢相信吧？不敢相信吧？纯用公式照选人，然后就盲选，我觉得这张公式照拍的好看就选上了。好像是当时的一个还是个跨年，我记得，嗯。而且我那然后去那个外务一个一天有500块钱的餐费，住着大酒店，一个跨年的一个，对，有费老师的那一次，就是那一次我被选上了，用公式照选的，我听姐姐说的，嗯，我不知道他骗我的还是真的啊，就是按公式照，好，我和甜甜。他们靠美丽选的，我和甜甜，还有小包，是吧？那次有他吧？我不记得了，嗯，好像就选了6个人吧。但那次的外务住的地方真的很好，嗯。住的地方很好，然后给的餐费一天500块钱也很好。对，然后我还有一个外务，最喜欢的一个外务是去天津OPPO 还是 V 那次那个耳机那次也吃的很好，也是红头发，我记得那会儿我去天津 OPPO 对。那次还出门还有保镖哎，对，上次出门还有保镖哎，然后那次的发型也很好看，穿的白色衣服配着我的发型特别好看，嗯，排面，嗯，那次也是跟段段还有甜甜，还有油淼，嗯，是我们四个吗？还有谁吗？还是几个？忘了是不是4个人？还有2个还是6个？忘了。哦，我们4个，红发是夏日限定吗？不是夏日限定，就是染腻了金头发，然后我想了一下，我好像最适合的发色就是红色，还有金色，就可能会在比较适合的发色上偶尔换换，嗯，那蓝色我试过了不好看，就不会再染了，对。然后还有什么粉色？其实粉色也还挺好看的。你们总选可以染发啦？没有啊，现在不是没到总选吗？离总选还有2个月呢，2个月到时候是什么发色还不一样呢。下一次想看什么颜色呢？想看绿色。哼，没有。你们想让我愁死啊？你们想让我巴拉拉小魔仙啊？你们想让我巴拉拉小魔仙啊？你们真的能接受你的偶像天天染各种颜色的头发？我跟你们说，你们这些人。不是一般都是不喜欢自己的小偶像染5颜6色的头吗？其实有很多人都不喜欢自己的小偶像乱染头，真的，真的有很多粉丝都不喜欢自己家的偶像乱染头，因为每次都要承担下
他染坏了的风险。对，美式染了不好看，粉丝只能硬着头皮。真美，还行吧。仔仔，你画了，你太好看了。然后心里，心里跟他的，就是我的粉丝，就很多很多，真的，真的很多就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表在表面上，哇，我爱豆太美了。然后线下跟他的朋友说，我的爱豆什么时候能够停止他乱染头的那种行为？真的太丑了，我看不下去了。我夸他都是闭着眼睛的，还是有的，也不是那种故意吐槽，就是开玩笑吐槽，就是希望他能不能不要染这种颜色了。但是我又不敢忤逆他，我只能夸他。对，真的会有这种情况发生。对，我觉得其实个人审美还是比较重要的，就是个人审美比较重要，就是可能就是怎么就是我觉得爱豆个人也要有自己的审美，而不是说粉丝说你这个头发好看，或者这你这套造型好看，它就是好看，一定要有自己的审美，知道自己适合什么。我就是很多人说我蓝发好看，但我非常认真的相信我自己，蓝发不如红发，也不如金发，因为蓝发非常的压我的人。对，蓝发非常压我的人，因为它是比较深色的冷色系，我不太适合冷色系的。嗯，真的吗？你觉得红发比金发好看呀？紫色没试过，紫色是没有试过。可能我要试的话，可能也会就是有一天是个浅紫什么的，应该不会是那种深紫，深色都不好看。对，越来越浅了。我新买的红色洗发水还没到，我马上就要把我的头洗没了。马上就要把我头发洗没了，怎么办呢？要洗成棕色的啦。我粉头发也好看，我记得。西柚色也好看，我记得只要是暖色系的头发，我都能驾驭。可是我就是黑发不好看，我好惨，我黑发不好看，容易染手，对，容易把自己的指甲盖全部染红。我皮肤白这种显白吗？这个发色显白，喜欢吗？不过没关系啦，如果你们真的觉得不太适合我的造型，或者是不太适合我的颜色什么的，也可以跟我说。虽然说我自己对我自己也有那种审美，但是有时候可能也会被 Tony 老师骗了。有时候可能也会被 Tony 老师的一番就是那种三寸不烂之舌给忽悠了。人嘛，总是喜欢听好话，他为了忽悠我染头，他就巴拉巴拉，对，花言巧语，女人嘛，我还是比较就是女孩子喜欢听被夸的话，哎，我觉得男生也喜欢吧，我觉得男生女生都喜欢听被夸的话吧，啊，只要是人都喜欢被夸，对，也没有啦，就是只有这次的染头这个不用钱，对，因为我给他拍了几张照片，对，这是只跟我们公司以前有合作的一个哥哥，对，这是跟公司以前有合作的一个日本老师，他的用的颜料都是那种比较高级的，他剪个刘海要450，他剪一个刘海要450。他染这个头，你看我这个头发的颜色为什么好看呢？为什么他卡老师为什么我这个颜色确实染出来好看呢？是因为他用的颜料还有那个都是好的，都是贵的。就是你会发现其实贵只有贵一个地方不好，他的那个上色度还有他的那个纯度完全没上蜡，完全跟那个你在外面染的两三百块钱的头完全不一样，
就是红色头发最怕饱和度高到像那种巴啦啦小魔仙，然后不衬你的肤色显得反而显得很假，对不对？就是然后我这个头发呢是红色加上橙色搅在一起的，就是我这是红色加橙色，因为那个红它是比较冷的那种红，然后它因为那个染膏去的那天刚好没了，然后他就跟我说要不就是给你加点橙让你的头发变成暖色调，对，然后他给我加了一下。你没看到染出来的头发的颜色很纯吗？其实就是染出来头发颜色很纯，而且染完之后头发质量很好，就是没那么干枯。喜欢塔卡老师染的头，你们还记得我上次的粉色头发吗？是他无心染出来的。上次我染的一个粉色头发，我不想染粉色头发，我过去之后只是说让他把我的白金随便改掉，就是按照他自己创作，我让他随便创作，我说我今天这个头发是白金色的，我不想要这么的白金，你按照你自己的喜欢随意创作，我说我是一个比较能够接受各种颜色的女孩子，你随便来吧。他就给我染了一个玫瑰金，而且不是传统的粉色，你懂吗？玫瑰金很难染出来的，染出来之后哇好好看，对，然后甜甜可喜欢了，他跟我说我那个玫瑰金超好看，但是他只洗了一遍就掉了，只洗了一遍就掉了，掉了之后我就去我原本的那家染了一个橘色，是泫雅的，当时泫雅特别，其实甜甜那个头发是洗完才好看的，她刚染出来的头发饱和度太高，是那种粉，有点塑料的粉，然后可能拍出来的照片有打光好看，但真人看的时候她的那个头发的颜色太深了，然后她洗了第三次还是第二次的时候特别好看，对，但是那个托尼老师跟她说的是因为怕她一遍就洗没了，所以第一次才给她加那么深，对，怕他一遍就洗没了，所以才给他加了大力的加深，然后让他洗到后面好看，就一洗洗就好看，掉色才好看。我那个西柚色也还蛮好看的，但是我当时不知道为什么我就一定要把它染掉，好像是因为素颜显得很苍白，就是那个西柚色是好看，化妆好看，但是卸了妆之后的脸就是那种很苍白，对，我就而且非常的难搭配衣服，就是你不能穿除了黑白灰以外的衣服。反正我去塔卡老师那染头，就是没有染过一个不喜欢的头，所以我一直很相信他。偷你跟时间赛跑，生怕染深了，赶紧给你上完色立马洗掉。啊，我们都在讨论染头，哎，你们有人真的需要染头吗？搁这儿，我搁这儿给你们科普大半天，完全不知道有没有人喜欢染头。我发现好多人都不需要染头，特别是有一些工作，而公务员他也不能随便染头。你喜欢染，对吧？你喜欢补顶了，男生不染头。其实我说实话，就是日常生活如果不需要去像我们上镜的话，我喜欢男生是，要不就是我喜欢男生黑色头发，然后剪得比较清爽，就剪得清爽干净，然后能够露出耳朵，然后那种也不是说平头，我不太喜欢平头，我喜欢要不就是那种露出耳朵的一些头发，清爽，然后这边也不要太长。其实男生干净就好了，看起来干净就好了，不用那么麻烦。女孩子就比较可以打扮，小时候染过一溜红色，就一溜。男生干净的，女生可以随便搞，但是刘海很重要。我要说的就是刘海很重要，而且我想说的就是，喜欢染头的女孩子们一定要去补顶，千万不要就是你染了一个头发颜色很浅的，然后上面长了一段黑的，显得就非常非常的没有气质。对，你还不如纯黑，就是没有必要，就是说
漂完一个金头发，上面流出了这么一截黑的，显得人很不干净，对，很不精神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刘海一定要，就是刘海一定不能油。就像我现在这样子，就是我每天都会洗刘海，可能我上面不洗头，但是我这里会洗刘海，就是不能让你的刘海显得油。如果显得油，你还不如没有刘海。原来如此，对，要清爽嘛，不管男生女生都要清爽嘛，对吧？了解了。现在头发不那么浅，不然布丁头想撞墙。我跟你们说，我封了两个月的时候，我的头不就已经变成焦糖布丁了吗？我可难受了，我可难受了。但是还好，就是我有造型师，平时会给我做造型。做完造型之后不显得那么脏，但是如果不做造型显得真的很脏，就显得整个人很邋遢。对，干净整洁最重要了，不需要太浮夸。其实我是一个特别喜欢穿白色套装的人，就是我喜欢白色的衣服，会显得这个人看起来很干净。你剪头发之前跟流浪汉一样。我现在像在家等冻装回来的布丁，等他回来我问问要不要点外卖一起吃，因为刚刚吃了雷辣酱没有吃饱，我要吃肉肉。我问问他要不要吃水果，给他点水果。有，我吃了他的雷辣椒皮蛋豆腐那个包饭，吃了三大块，已经吃饱了。其实，但是里面没有肉肉。他说那是减肥餐，他说减肥餐。小爱不需要减肥餐。晚上好，晚上好呀。我怎么今天晚上一个夜蝶都没有人送我呢？哦，有了，谢谢谢谢夏季哥哥的夜蝶，谢谢小银宝的夜蝶。哦，我在想是不是我不唱歌大家就不喜欢送我礼物。哼，我以后都不唱歌了。哦，618要买东西吗？618要买东西吗？谢谢谢谢谢谢。哦，我5周年。哦哦 OK。哦，行吧，原来我5周年。不是啊，肯定聊嗨了。我以为618要买东西了。哦，618我有什么东西要买吗？我也没啥东西要买。我没有什么东西要买。糟了，我刚刚又说，刚刚就说又会被人骂了。嗯，好惨呀。不至于吧，不知道呀，不知道呀，不过也没关系了。嗯哼。小爱姐姐，你喜欢什么东西我帮你买。不用，我已经买了。我昨天在那个叫什么 CDF 吗，是这么念吗，在那个地方上面买了一瓶那个水，还有一瓶泥膜。对，准备给我把自己的脸清干净，怕里面长了那种粉刺什么的，想把它清干净。买了一瓶水，还有一个，你要给我买鞋子干什么？你可以给我买一双厕所拖鞋，我的厕所拖鞋。
原因是因为沈小爱的厕所拖鞋，我不是买了吗？前天给你们拆了那个厕所拖鞋吗？它不防滑，它不防滑，它好贵的。多大码来的？我开玩笑的，我跟你开玩笑的，不用买，逗你玩的。对，就是我那个厕所拖鞋它不防滑，我在里面洗澡，我还不如拖光着脚进去洗呢。我实话，我当时是看它时尚，我才买它的。结果我发现就是厕所就得穿厕所的。厕所就得穿厕所的，你不要趟潮流，你买一双可以外出的拖鞋嘛，去洗澡，滑死你，滑死你，而且还特别硬，特别硬。我主要就是想买了之后，多大鞋码？36码，36码。对，还不如9.9块。给我买一双9.9块，给我买一双拖鞋。我期待收到你的礼物。重点是防滑哈，重点是防滑哈。那不行，9.9块，你要是超过9.9块，不是，你要买太便宜的它会臭啊。你难道不知道厕所拖鞋容易臭吧？啊，没穿几次它就有味儿了。咋的，你不穿拖鞋啊？热熔胶在底上搞花纹，明天你定做一双给我。什么定做一双拖鞋给我，笑死了。哎，跟你们说，我以前就是做拖鞋的，我们老家那边是做工艺鞋的。我会做那种泡沫人字拖。对，我会做那种泡沫人字拖。哦，曾经有一个男孩子追我，他为我做了一双凉鞋。他为我做了一双凉鞋。对，是这么高的，然后是那种斜坡的，然后上面是那种带子的工艺鞋，那种鞋还挺好看的。送给了我，然后我残忍的拒绝了他。我跟他说我不穿高跟鞋。对，没收，因为我不穿高跟鞋。你不喜欢人家，你收人家的礼物不好吧？他如果不是为了追我送我的礼物，我就收，就是朋友之间的送我礼物。那下次你生日，或者是你那个你有什么有你生日什么的，我也会回送你一份，这叫朋友之间的来往。但是如果我知道你对我有意思了，我还收你的礼物，那就相当于，就是我知道你有对我有意思，我还收你的礼物，那就相当于我这样子不好。对。对，我是这样子的。但是如果我对这个人不太喜欢的话，不是喜欢，就是我对他没有意思的话，就是他送我个什么东西，就是我可能有时候人家点东西，好朋友，但是他对你有意思，点东西给你吃，然后你又觉得拒绝人家很没有面子啊。谢谢零一二三的高级马卡龙，谢谢 ，Thank you， 我就会买给他。我也会还给他。没睡着去哪里当备胎，可以说我觉得当备胎是非常不尊重人的，谁都不喜欢被当备胎。我觉得你知道吗，人是一个轮回，我觉得人的命运是一个轮回，只你把别人当备胎，有一天就会有别人把你当备胎，你总是会要尝到你伤害别人的那个这个轮回恶果的，真的会的。这个世界真的是这样子的，别不信，别不信，真的。你只要伤害到别人了，你总有一天他会还到你的身上。只是说你先世和晚世而已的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对人吧，做到问心无愧就好了，做到问心无愧。
上反思自己有没有伤害到别人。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吗？老祖宗说的话，都是有根据的。真心啊，其实我觉得现在做人就是真心的话，不知道怎么说，现在人越来越没有以前那种，可能离去会很痛苦，现在可能慢慢的就越来越淡了。我觉得现在对于一些对了可有可能是年纪的问题，就是慢慢的对于一些东西越来越淡了。其实我觉得这是人的保护机制，我觉得这是人的保护机制在保护自己。年轻的时候很多东西都能撑得过来，然后等到你越长大了，发现苦越来越多了。你苦越来越多了之后，你就要学会让自己不难受。因为我也算是一个比较钻牛角尖的人，我会让一个东西难受很久，我会因为一件东西难受很久很久很久。对，然后后来我就觉得可能不行，要缓一下，但是不代表它就不重要了，不代表这个东西就不重要，你只是暂时让自己先舒服一点。有几个相处起来很难得的朋友还是很难得的。对，但是我觉得对朋友要忠诚，要忠诚。就是怎么样呢，你对朋友要忠诚，有一天如果发现你的朋友背叛你，或者你的朋友对你不好，你不会有遗憾，你只会觉得说我对你是已经是尽力了，是你失去了一个那样子的我，而不是我失去了一个怎么样的人。反正就是我以前是这样子想的。对，我以前就有过这样子。对，不过后来就是没啥感觉。对，就过去就过去了。以前在北京的时候吧，我头发好红吗？其实我觉得我头发越洗越像褐色的了，越像褐色的了，都不是很红了。晚上好。还是好看的，不过我觉得我自己其实也有挺大的毛病的，就是我自己是一个控制不了自己情绪的人。对，我是一个控制不了自己情绪的人。我的鞋子以后你包了，我自己也会自己买鞋子的，不需要你包了，不需要你包了我的鞋子。谢谢你。谢谢猫的荧光棒。挺红的嘛，我都洗的变成褐色的了。我觉得我可能有点问题，我自己。你对钱没有概念，你谢谢保安的一个夜蝶，谢谢保安来了。你对钱没有概念，现在给我充一个为爱发电，我就相信你说啥。你现在搁你那账户里充2000块，刷给我刷一个用爱发电，我就把你刚刚说的那些话我都相信了。我就相信了，你知道吧，你要让人相信你之前，你首先要拍个钞票扔在你人脸上，相信我，我有这个能力，而不是空口无凭每天说你相信我，我做得到，我可以以后怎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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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。不管人生中做什么事情哈，都要让人幸福，幸是相信的幸，福是福气的福， you know。 他送一个你送三个。不是这个幸福啦。对， hey no no。 有人说情绪控制不了，我想说的是
怎么说呢，我的我可能自己情绪上有点毛病，我觉得就是很容易，就是平时很平静很平静，但是有一个点如果触到我的话，我就会上头空白，然后就会做出一系列的让我自己都不敢相信的事情。我控制不了自己的情绪，我觉得人得学会控制自己的情绪，如果实在太暴躁就应该抄写经书。昨天段医生跟我说，你要不去抄经书吧。对，控制不住情绪是因为小时候的家庭条件原家庭原因然后导致的，就是其实我觉得原生家庭对人来说还是比较有影响的。拜拜，晚安。对，还是比较有影响的。所以就是你很认真的想要平静，但是你做不了，做不到。而且我会发现我有时候发起病来，也就是个情绪的病嘛，也不是说什么生病，就是这个情绪就特别像小时候我爸对我，就特别像我爸对我，就是我爸怎么对我的，我好像在我失控的时候，我就会像我爸一样，所以这个东西我真的很害怕。我真的很害怕，因为我爸是有点儿那种情绪上的问题。对，对，会影响下一代，我觉得。我以为我很认真，很健康。我以前我以为我很健康，我一直觉得我是一个心理比较健康，然后也没有什么问题的人。直到后来，我发现越来越发现，其实我有点控制不了自己的情绪。慢慢调整。其实我需要有一个冷静的人跟我说：“你不要这样，你现在还会这样子吗？”我也是最近才会的，最近有一下，对，有时候觉得我很冲动，对，我有一下就是脑海里就是一下子冲到脑前的时候，什么话都说得出来，而且我有一个大毛病，我喜欢说最难听的话，让你最难受。但其实这种事情，就是做这种事情是最不好的。对，我夜里比较冲动，我知道我自己的缺点。其实我是没有恶意的，而且我觉得我自己也是比较善良、比较正直的人。但是就是，而且三观，我自己觉得我三观还是蛮正的，这个是我自己认为的哈。但是呢，就是一旦这个情绪上来之后，你就是感觉8万匹马都拉不回来我，然后我就很容易会做错事，就会让自己后悔的一些，释放自己的情绪，比如我在口袋吐槽一些东西，我在口袋说一些东西，很容易让别人一摸不着头脑，不知道你到底在干嘛。对，但说实话，别人没办没没必没有，人家没有义务要去承受你这些情绪的垃圾。不管身边的朋友也好，或者是粉丝也好，爱你的人也好，就是在意你的人也好，他不应该去承受你情绪的垃圾。所以我其实也有在反省自己，就是不能这样子。但是我其实是控制不了，控制不了自己的情绪。我很想要当一个温柔的人，但是我好像还在努力。我也自己慢慢消化了，不跟人说了。慢慢长大的话越来越少。我温柔吗？不知道。昨天晚上跟段璇聊天的时候，其实还聊了蛮多，就是关于情绪上，关于控制自己的。你拍完啦？你要直播吗？你要直播我就挪个地方。吃不完，说太多了。
我想等我下直播点个水果，嗯，我想下直播的时候等会儿点点水果吃。你想吃啥？不知道。我在减肥。吃水果不会胖吧？那吃西瓜吧。可以。什么？点火龙果不补色？嗯，我冰箱有冰杨梅。呼，呼，喜欢吃，可以等会儿洗来吃。主要是水果吃了不会想，不会腻，对，不会想吐。我不到十五分吧，嗯，有个小飞虫，胃口还是不好嘛，嗯，有点儿，不知道是不是夏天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夏天，夏天就会有这种小飞虫，胃口也就不好。吹你眼睛来了，把你假发吹走了。把你假发吹走。头发。嗯。没有，我在直播。哦，你在直播。我现在这个头发不太适合看直播。我觉得可能在这有光就会好一些。等会下了你过来看看。但我确实觉得拍照还。拍出来好看吗？今天。还行。对吧？我觉得今天的妆造什么都很好看。我是不是有点像古装？我这个头发。不知道，不知道他选择睡在我身上还是睡在段奕轩身上。小布丁昨天晚上说，今天晚上他要睡在我身上还是睡在你身上。布丁已经上床了。怎么？布仔，我使劲喊他都不理我。布仔过来。又睡着了吧？布仔，布仔，来吧，妈妈给仔仔吃东西，他今天没吃饭，一直在。他今天挑食。谢谢谢谢，要你不再悲伤的蹦迪。漂亮，我觉得对，我今天聊到了情绪上的问题，我觉得自己其实问题挺大的，需要好好改一下，需要好好改一下。明天晚上回去你就能撸猫了，你有好多好多猫猫对不对？你好多好多的猫猫对不对？姐姐这是什么？不，我一般，我跟你们说一件事情，我每一年的10月28号或是29号，都会发一个很大很大的脾气，就是莫名其妙那一天，只要，就是我已经好几个月了啊，不好几年了，每一年都是那一天，我会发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脾气，而且是一个几号？啥？几号？10月28。你知道吗？去年还是前年，就是你生日会的那一天，我准时在那儿，在那发脾气。在后，那天你的生日会，我们去北京参加，然后那天因为一件非常小的小事，我在后台癫狂。我不知道那天是什么特别的日子，就是每年都会，我非常记得非常清楚。宝宝，你过来。有一年。是对孙小燕儿，是孙小燕的生日，发了一个特别大的脾气。第二年是在排练厅排练，又发了一个非常大的脾气。然后就是那天的一个小点就能刺激到我，比如你说我一句什么很平时我听完之后根本不会放在心上的话，那天就会无限的放1000倍那么大。对，那天的情绪又不能控制。然后还有一年就是就是因为我一年只发那一次脾气，一年只发那么一次脾气，所以我记得很清楚，而且是癫狂然后没办法控制的那种，拉不回来那种。对，细节我都记得很清楚。然后前年就是段奕轩生日会，然后去年的我忘了，去年呢我好像没发，我也不记得我发了没，不记得，但是去年的不记得了，就刚好去年的不记得，也有可能凑巧了，但是每一年都是那一天，就我就觉得很吓人。对，连续3-4年了，
就是每一年都是那一天，我就觉得很吓人。就是你反应过来之后，发现都是同一天。嗯，哇，我的眼睛很痒，这个地方。嗯，我不知道，心理医生其实现在也不影响我正常的生活。嗯，现在我也不影响我正常的生活，所以就还好。要不就当一年的那一天，我就关在房间里不出门，身边不要有任何一个人，这样就没有事。啊，去年我预告了，结果没发啊，你记得呀？听不见说话。记得呀。你每一天情绪都不好，压力很大。这么说的话，如果出去玩，或者是跟别人不停的沟通，会让你的情绪变好吗？其实我有时候心情不好的时候，跟人家一直聊天，一直聊天，一直聊天，其实是会释放自己的情绪的。对。现在好了。我决定手抄佛经。是我昨天给他的建议。段璇建议我手抄佛经，会让人非常的平静。金刚经，今天晚上本来是有满月的，很大很大的大满月，咱们工作到现在这个点有点晚了，不合适。谢谢鸡腿的荧光棒，卡了吗？大北说我不会。但是听说去寺庙里面会让你感觉到非常的平静，内心非常的平静。谢谢老杨。就是但是你意识到自己的缺点的话，那你可能要去改的话，还是就是能够对症下药。嗯，如果你一直意识不到自己的不好，如果你自己一直意识不到自己的情绪不好的话，身边的人就没办法跟你沟通。对，我不多久了，不知道，我得问我粉丝。我不多久了，会不会是因为我的八字有点火？对，我打算播到15分下，还有13分钟。就是我在想，会不会是我的八字太火了，导致我太火爆了？1个小时15分钟，那我刚好。播了，到时候就是1个半小时了，对吧？刚在吃饭，又要结束了，没有，还有13分钟呢，你可以多陪我13分钟，对吧？你看我今天这么漂亮，这13分钟还是挺值得的。你要的火是我的热情，你喷的火是我的造型。今天耳环不是新的呀，我之前幻境就一直戴着这个呀。对，我幻境就一直戴着这个耳环。哦，小紫，谢谢小紫的全场，发工资啦！确定发工资了，给我送了礼物，谢谢你。刚刚那个说要包我一辈子鞋的那个人怎么就不出现了呢？我刚跟他说，让他去那啥，他怎么就消失了呢？这还想让我服他们，信他们？本来说今天晚上去散步的，真的是我还以为他不说话是去充值了呢，笑死！明天发工资，然后还发呗。加油！我发了工资，我这个月发了工资，算是很高的工资。气死了，就全还花呗了。我现在花呗一分钱都不欠。社保买吗？嗯，下个月吧。这个月喜提最好工资，那就省一点吧。这个月就不要太多送礼物了。嗯，这个月我没打算要凑多少。嗯，用洗头。哇，谢谢尊尊的高级马卡龙，谢谢。再多洗两次应该就看得出来。
你们喜欢这个耳环吗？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可以发在那个，到时候发到我口袋里面让你们去买。因为这个，我也不是带货哈、啊，我真的不是带货。这个因为主要是这个耳环，你们没有那种打洞也能用，就直接这样子，洗一次，哎，掉一次颜色，这样子直接戴上就行。我在吃我自己做的红米饭，很方便，对。我拿着你们截图就行吗？我最近我自己会做一些吃的。啊、这截得了吗？这？有点想省钱，但是我昨天晚上突然发肉。对，我不涉及带货，这只是粉丝觉得我的同款比较好看。请问你父亲节礼物送给谁？你爸爸带这个，分享好物，对。分享好物就这样呗，而且现在是要大牌。我上次还给人家推荐了一个线下同款，我没有，我不拥有，我不拥有这个。掉，有点不定。父亲节送什么好？你下来。送爸爸钱就好了。我觉得有点危险。布丁。谢谢星儿的雪饼荧光棒。那个。去送爸爸钱就好了，让爸爸吃好的喝好的。他的可乐，你送他钱。嗯，那有什么保健的东西，或者是 ？Hello， 晚上好。你过来。送你给你姐送这个父亲节。按摩器、筋膜枪都可以。你爸要给你钱买房了。踩啥了？送个红包和祝福。我一般过年回去就给我爸钱，一般只给钱，因为我觉得买别的东西都没用，他根本看不上。也不是看不上吧，他就用不上，只能给他钱让他自己花。他其实我爸就喜欢买烟，说实话，我爸最喜欢买烟，但我真的很讨厌他抽烟，一天要抽一包半。你说一天抽一包半，他的牙齿全部已经黑到，就是黑到全部掉光了，就是抽烟的话会让你的牙齿腐蚀，要变掉光了。一包半真的很夸张，肺肯定也不好，眼睛都浑浊了。我爸爸现在他属羊的，我都不记得他现在确定是今年是几岁了，但是挺大的，五六十了。我爸爸就是眼睛也浑浊了，年纪大了，抽烟喝酒。然后有一段时间他迷上了东鹏特饮。你要知道，就是年纪大一点的人，天天喝那种功能性饮料，那种又让你刺激到你的就是心脏，我觉得真的不行。对，流氓兔子。我爸38岁生的我，38岁加上27岁是多少岁啊？我学流氓兔给你看。那应该是60多了。对，不许走，让你不许走。那应该是60多了。不许走，你买了一只柯基，真的假的？60多，他属羊的，属羊的。你有是不是有点？可能有一些10岁和虚岁的差别，虚岁的，因为我们那边算虚岁和实岁不一样。你说的67，他是65，他可能虚岁是67。对，我爸爸快70岁。照着我的脸买的，是有点太爱我。我都是。有点太爱我，怎么？对，我都是每个月打钱给他，然后每天都会有我姑姑给他送饭，就是每一天的饭都是我表弟给他送的。
不是虚两岁，是六十五虚两岁，六十七。真的太爱我了。就是有粉丝给我算出来的这个六十七是实是虚是。取名字了吗？是虚岁。取名字了吗？对，1955年的，好像是，我记得身份证是怎么写的。叫招财。唉。叫叮咚蛋吧。其实我觉得人，我觉得其实就是人和人之间也是很神奇的。亲情和友情和爱情。谢谢云哥的玫瑰花。你说五十五，可是我爸38才39才生的我，我今年27了。嗯，随便算算都不是55岁吧。67的话，那就是他10岁，应该只有66或者是65。我27看不出来吗？嗯。看不出来吗？看不出来我27岁了吗？你今天不是？让你们夸，让你们夸。我还没27啊，我26。我26，我还有半年才生日。现在十几岁，我是12月生日的，所以还没有。怕大人，我怕大人。哎呦！你26岁跟我一那年竟然跟我一样大，什么意思？你现在多大？去年生日的生写像什么样子？你25古用到，我都没听懂，他说的太绕了。但你说他好会说，说明他在夸我。布丁。对，把我绕晕了。啊！对，我也觉得自己已经跟我的同学不在一个那个啥上了，因为同学都小孩都很大了，小学，啊，我同学小孩小学了。我要不是在这里面，我也没这么年轻，我早就在外面就是。生活压弯了腰但是不在这里面的话，我应该也有车有房吧。谢谢鸡腿。我应该也被生活压弯了腰。我估计小孩也读幼儿园。我可能也每天都很伤心，对，因为我朋友结婚了都不开心，他们结婚了之后都不开心。我脸又尖了没有啊？没有尖啊。你姐的孩子才6个月，因为我们那边是比较早结婚的。你姐都快离婚了，什么呀？真叫人我还以为。不过人生就这么短，开心最重要。对，不算晚婚。你没姐。那是不是结了婚之后就踏入了人生的另一个阶段，就是会跟以前的生活完全不一样了。然后生了小孩之后，你又拥有了更多的压力，更多的烦恼，虽然也有幸福，对，就是会有
就是整个人生肯定是跟以前就是当小孩子的时候不一样。其实我觉得没结婚的时候自己永远是个小孩子，因为你永远是爸爸妈妈手里的宝贝，你还不用承担另一个人的人生，你不用承担另一个人的人生。刚刚说我如果养一只狗的话不一定就失去它的优势了，因为我喜欢主动的。你喜欢主动的，那若即若离的不是更能够勾起你的那种？好吧，我不是这种喜欢推拉的人。你喜欢直给是吗？每个人不一样吧。有一些人他就是希望有个家庭，有些人就喜欢有个家庭然后幸福美满，有些人就希望自己自由快乐。拜拜南叶，自由快乐。就看你需要什么，看你喜欢什么。好啦，15分了，我可能要下直播啦。但是我想到了一个点，就是我的朋友现在只有谢谢雀若姆林的高级马恐龙。我刚想要再说一个点，没有害羞，我是那么容易害羞。谢谢你高级马恐龙，就是我只有一个朋友还没结婚了，就我闺蜜，其他人都结婚了。然后等到过年的时候呢，我想就是找他们像以前一样出来玩，陪我去咖啡厅或者是一起去逛街，但是他们都要陪小孩，他们有自己的家庭，每天都在就是在家里年夜饭啊，幸福啊，带小孩啊，你会发现只有你一个人很孤独。其实这个时候也是一个也是有时候也是会有一个感觉。对，有利有弊。我找年轻的朋友啊，我找18岁的，找18岁的朋友陪我玩。好了，下直播啦，谢谢大家。So I can love you even though I do。晚安，大家开心。